马英九靠，马英九靠，百日就跳票，百日就跳票。刘奎和县市长座谈，场外却有民众按捺不住抗议，民众信心崩盘，刘奎却要大家还得再等等。我们下个礼拜会跟各位报告。那个房贷部分是不是要加码呢？谢谢。我们下个礼拜跟各位报告啊，谢谢各位。院长，股市是不是要等到第四季？这样看起来，股市是不是要等到第四季大家才会比较好一点呢？院长那时候会谢谢，谢谢。要景气好转，股市不再喋喋不休，刘奎甚至还要大家等到第四季才有机会。不管是工程，不管是建设，不管是内需，一旦发挥起来的时候，我们第四季的景气啊必然上升。只是景气差到不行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，当时的扩大内需是不是没有达成效果呢？就是七八九个三个月的景气低迷就是这样来的，因为物价在涨，而我们溢注进去的血心血啊还没有完全发挥。但是股市大跌要怎么解决呢？刘奎至少说出了具体时间表。我们礼拜二还要再邀请所有全国所有的县市长到行政院来，我们一起来开会。但是场外的绿营民众哪有耐心听刘奎画大饼呢？手拿立牌大声痛骂，左骂马英九，右批刘兆玄。到底什么时候景气会好转，股市会大涨呢？刘奎还要大家等到第四季，但民众当时的选票期盼似乎等不了那么久了。中央新闻张志南、陈孟辉成立 FNG 小组彰化报。